想象你坐在岩壁边缘的平台上，你看见远方的天色更亮了，微风拂过，空气中带着清晨的寒意和新鲜的气息。请你深深吸一口气，感受清新的空气在身体流动。现在，请你在心中想起一个你不舍却需要放手的人，或是一段已经完成阶段的关系、期待、执着。请你对自己轻轻地说：我愿意放手，因为我能尊重自己与这份爱，因为我愿意爱得更成熟、更自由。